我拍张照片。拍我一张，给我带上。这我往后再走点。不怎么上相啊。你看那边，康二楼，哑巴村那帮人怎么也来了？报警吧。报警有什么用？人家什么也没做，过来旅游的，先不要找他们。你说你二叔这人品真够好的啊！一出事儿普天同庆，那儿都要放烟花了，人可全都到了。1、2、3，在你3点钟的位置。胖爷，救我！不是听说被学武给整了吗？害得我还给他烧了俩纸钱儿。妈，这孙子炸死黑！行，看我胖爷这次让你死透！哎，这边，这儿再拍一张啊！笑。哎，看看这个吧。谁呀？看看这俩，这个老顾，这个老八哥，这是行里的保护专家，当然了，比我还差一个，都是亡命之徒。人都到齐了，我把他们都请来，少花不了银子。这姓邱的那么有钱，盗什么墓？都是冲着雷城过来的。看来雷城里面真的有宝物。他们来了这么多人，看来决心很大。我们得想办法阻止他们这些人呀。干嘛不先开房呢？啊！来，给我和我女朋友拍个照片，配合一下。待会儿尽量开到3楼，想办法查一下入住信息。亲密一点啊！亲密有什么用啊？亲密了也不行，我觉得你得考虑换个人物关系。没问题，走。你拿上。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